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花鸟虫鱼的老魏。今天呢，老魏带大家来做一个给鸟自动加食的这样一个加食器啊，添加食物，自动添加食物。那么呢，这个加食器其实可以有两种做法。第一种呢，就是我们把瓶盖跟这个托盘呢连接，戳上一个洞，用螺丝给它连接起来。然后呢，连接之后，我们在这个瓶子的底部给它戳上那么几个洞，然后呢，装上食物，装上小米或者是谷子，装上食物之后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拧在这上边，拧在这上边，然后呢，把它放在鸟笼里。这样呢，做一个加食器哈，就是呢，你像这么一个大瓶的食物，可以在你出远门的时候，完全供鸟呢吃上，几天甚至十几天没问题。这个上面呢，你可以做的更大一点啊，找一个更大的瓶子都可以哈。这是一种就是加食。那么还有一种，今天老魏要做的一种呢是，不想用这个瓶盖，想呢把这个瓶子的底部和这个托盘呢相连接，这样，然后在这周围呢戳上几个洞，能够出食物的。这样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可以把这个放到这个笼子切住笼子上部的一个部分，那么我在给它加食物的时候，我就不用把这个工具给它拿出来了，我直接在笼子上面可以给它加进去，加在这里面加食物。那么下面呢，我们就来具体操作一下，先给这个托盘和这个瓶子底部给它打孔，打孔之后，我们用螺丝给它连接。好，我们先来给打孔啊，这样呢，我就把它用螺丝给它连接好了。用一个螺栓啊，给它戳上洞之后连接到一起。那么连接之前呢，我也是在这个瓶底处在这个瓶底处，那么给它戳了3个洞，在瓶底处戳了3个洞。3个洞呢，我有意识的没有戳太大洞留的小一点，因为呢，它这个鸟在往外捉食的时候，你如果洞太大了，它很快就把食物都给捉出来了。鸟呢都喜欢吃新鲜的食物有时捉出来它不一定吃，它还想继续捉这个瓶子里面的。那么这个所以呢一开始呢是我把洞戳的小一点，我们倒上米之后看看什么情况，如果不行的话，我们可以再把这个洞呢稍微的加大一点。我们先倒上一点米看看倒上一点米看看。我应该找一个工具来倒我过去找一个工具来倒。这里有一个漏斗式的这个加食器用这个倒米，漏斗式的加食器。先给它倒上一部分那么倒上之后，大家看，这个米已经有的就流到这个盘子里面了。那么其他呢，我觉得这个洞这么大可以这么大呢，它用嘴去捉这个洞里的时候，这个米就会流出来。我们放到那个鸟笼里面使用一下，看看它能不能，因为洞要是太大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加食器的意义就不是太大了。我主要用在这个幼鸟区，因为里面有那个20多只鸟共同在那一个笼子里。那么我想它们会喜欢用嘴去捉这个洞，会把这个食物捉出来。那么我们先过去看一下，怎么把它固定到这个笼子的颈部。比如说我在加食的时候，我不用把这个拿出来。好，我们过去试一下。这样呢，我把它固定在这个笼子的这个地方，切进笼的颈部这样
一个是防止这个鸟从这个瓶口里去啊，哎，你切进这个笼顶，它就钻不进去。另一个呢，也方便我喂食，这样我就不用把这个自动下食器拿出来了，哎，我可以直接用这个漏斗呢，把它插进去，然后呢，哎，再给它加食物就可以了。这样喂起来就非常的方便一些啊，非常的方便。这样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自动喂食器的这个效果啊。现在呢，我觉得他们还没有找到那几个往外漏米的那几个洞啊，因为我的洞戳的比较小。但是呢，他们经过这样，如果要说是这个盘子里没有米了，那么他们会从这个洞里去往外捉。这一个是在捉那个洞了，哎，对，他找到了，他找到这个洞了，找到这边有一个哎往外漏米的一个洞啊，这一个在捉的就是这个洞里这个洞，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老魏的朋友请加个关注，我们下期